哎，你有没有觉得，你打胎之后他态度变了？证据保留了吗？嗨，我这句话就多余问，学法律的嘛，最基本的怎么可能想不到啊？我今天来呢，不是来指责的，我是来解决问题的。毛小禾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肯定要保护他。你自己应该也有感觉，傅大林其实根本没有真心的想正式把你介绍给谁，只是给你一张入场券，干嘛呢？敷衍，拖延住你。然后他也不会离婚。你什么计划？继续当隐形情人？这男人出轨啊，可是只有0次和无数次，有了你还会有第2个、第3个，他是不会真心专一对你的。那你说你这么多年刻苦读书，年年拿奖学金，你要的是什么呢？要的是说这个吗？你说现在从感情到身体，咱们就不说这个是不是超值的回报了，连同等的回报都没有吧？那你现在有个更好的机会。苗总看到了，我的好朋友，我还有很多像苗总这样的朋友，甚至很多比他们更厉害的朋友。我如果想推荐你，一句话的事儿，其实你完全不用靠男人呢，靠自己的本事你就能得到自己想要的。你真的愿意介绍更好的工作给我吗？为什么不呢？你成为我的人脉，总比成为我的敌人要好啊，对吧？那我有2个条件：第一呢，我要你马上离开大理，切断一切关系；第2，我要你保留的所有证据。你可以考虑一下，你有我的电话啊，想好联系我，但是别想太久了，因为拖太久了，到时候条件就不是这样了。我答应你。这么快，我喜欢。我知道他不会。OK， 不用给我讲这些，因为我对这些也不感兴趣。你把保留那些证据发给我就好，就当我们成交了。OK？ 谢老师，你不会骗我吧？女性不愿作为单一的角色，也不愿困守在别人的定义里面。一个女性，她可以是女儿，我真饿了。母亲，她也刚刚女孩呢？老师，回去准备简历去了。哎，你那个内推没问题吧？或是更多丰富当然没问题的角色，还但她挺亲切。更应该是自己。看这女孩不错，帮个忙。我很早就对未来设定了清晰的目标，东南亚要开新工厂了吧？你并们始终为此展开着积极的你少女挺灵的嘛。尝试着用各种方肯定法需要法务拓宽收入来源，对吧？学会钱生钱，薪资别亏待了人家啊。通过经济独立过上自由的生活。OK， 这所有的一切，用金钱的力量让人无法说不。感恩自己对吧在机遇面睿智前如苗总你啊！感恩自己在哎呀爱情的面林慧啊前坚答应我强不改。我们永远不要做敌人。我的人生经历哎，这蛋糕真不错，要不要来点儿？比别人不行我得克制一下。你就会多一份成绩；比别人多一份勇气，你就会多一份出息；比别人多一份坚持，你就会创造奇迹。机遇的背后是勇敢，选择的背后是坚强。多色人生的女性需要勇敢地接受挑战，也需要坦然地接受得失，这样才可以让自己用自己的力量去展现女性的自强不息。咱们这全家人这么聚会很不容易啊！我希望以后咱们常聚啊！来，对，常聚啊！来一个，来碰一下。你少喝点。就3杯。哎，小童什么时候走啊？下个星期，我下个星期送他去波士顿。哎，小童，你又不错啊，哪儿学院的？萌萌啊，我是在波士顿上大学，不是波士顿大学。我那上的大学啊，估计你们听都没听过，就是个3流的野鸡大学。你过了。小童啊，还是那么调皮。咱们常家的孩子啊，就小童是最机灵的。
其实啊，现在转学也容易啊，只要抵抗 GPA，还是可以冲一冲自己梦想的学校。对呀，我认识几个做留学中介的，像美国大学转学这种事儿，他们都能办。回头我把认识的几个辅导老师啊介绍给你。行啊，小红只要肯努力啊，一定没问题的。你把那个联系方式给我，他到了美国以后，我马上就给他安排。好，妈，安排什么呀？你自己又不是不知道，我是被学校退学了，我又不是休假回国，还安排呢。小彤，你胡说什么呀？我没胡说呀，爸妈，你们要是想去留学呢，你们自个儿去就行了。这学啊，我是不会去的。你干嘛？我听说今年普航的投资年会是由普创基金和联投网主办，您一定会出席吧？我正想说这事儿呢。今年的普航投资年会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环节，是关于女性力量、女性创业的。我现在正在物色一个能够跟我一起同台发言的人选，所以不知道你们俩有没有合适的可以推荐呢？那个不好意思，沈总，打断一下，我家里不停的在来电话，我担心是不是有什么急事儿，我先回个电话看看什么情况。你赶紧忙去吧。哎，抱歉，你们先聊。真是大忙人。喂，喂，萌萌妈，怎么了？小慧啊，你在哪呢？我正忙着呢，怎么了？你快说。哎呀，出大事儿了！你妈把你小妹打跑了。上手那种吗？是啊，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本来大家开开心心的。那个我妈在吗？还？哎，在，你快点过来吧哈。我马上过去，马上过去。哎，好。不好意思，沈总，您刚才说那个事儿啊，我争取今天的拟个名单给您参考一下。然后抱歉，我得先离开了，因为确实家里这边发生点紧急情况，我得赶紧去处理一下。现在？对，快去吧。太不好意思了，不好意思了。那您之后对名单有什么想法，可以随时跟我们沟通。好的。期待您在投资年会的发言。谢谢。再见。好，那你陪沈总聊啊。哎，行，再见。怎么了？小腾这孩子真的是疯掉了。今天当了那么多的人面啊，当众宣布说他被学校退学了，退掉了。他是我跟老常的独苗，对吧？妈妈对他尽心尽力，我已经非常好了。你说我给他找最好的老师，还有那个最好的学校，反正是怎么好我怎么来。我到底哪里做错了呀？你说为什么他要这样？怎么给我下不了台，当那么多的人面？妈，你是在乎小童怎么样，还是要自己的面子呀？你不要面子啊？我要，我当然要啊。但是，面子跟孩子的前途，妈妈肯定是考虑孩子。
做父母的都是这样。我希望他能够顺顺当当的过得幸福，对不对？妈呀，你看这个事儿，现在这么长时间已经发展到这儿哈，你说你中间自己有没有想过，你了解小童吗？你知道他想要什么吗？他这么小，他知道自己要什么，要什么。你们这些家长吧，就总这么说话，你不能总是用家长的身份去理解别人，知道吗？他小，那你能陪他多久？你总有老的一天，你总有离开我们的一天。那他以后像个巨婴吗？他遇到问题怎么办？怎么解决？你知道我当初学校填志愿的时候，我为什么非要填外地吗？你不一样啊！我怎么不一样？你那个时候是因为我跟你爸爸要闹离婚，根本就不是因为那个，那种事儿影响不着我，我没那么脆弱。我主要是，就是我特别讨厌你什么事儿都把我给安排了，什么都是从小到大，连我学习就不是第1名，你都要找校长去谈一谈，搞一搞。我就觉得我好像生活在一个小盒子里，然后我今天在这个格，明天在那个格，后天在那个格，我所有的一切都要被我妈妈安排摆布，活得好压抑呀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有个这种童年，我就知道就是小童是怎么回事，我特别理解他。他有很多的问题。不是了，我错了，好吧，我错了，都是我错。陈念真，你不要老是这个样子，好吧？我们再好好说话，再沟通问题。哎呦，我的天！小童呢，是有很多的问题，但是我觉得，我理解他。我觉得他想要掌控自己的人生没错，他想要去反抗也没错。妈妈，你看你把我们从小抚养到大，我们都知道你非常爱我们，你照顾我跟小童就是这么多年是非常辛苦、非常不容易的，付出了这么多。但是你做了这么多，你最后要的是什么呢？你要的是一个就是没有脑子，只是很听话顺从的孩子吗？还是想要一个他有能力去创造幸福生活的孩子呢？小慧说的对呀，常叔，就是这儿，常叔，我爸呢就住在这块的1楼，然后小童就住在他楼上。所以这小家伙有什么动静，我爸马上就能知道，第一时间就能告诉我，所以您可以放心。这孩子还真能找。这房子设施齐吗？那肯定是不如家里，但至少冻不着、饿不着。那他吃什么呀？也没人给他做饭，天天叫外卖啊？外卖肯定是免不了的，而且现在年轻人还都愿意叫外卖。但我跟我爸说了，如果小童在家呢，尽量让他跟他一起吃。但小童跟他也不客气，跟老谢聊得可好了。是吧？那真是麻烦你爸爸了，替我好好谢谢他。哎呦，别客气，常叔，你这么说见外了，都是自己家人。而且小童要是能下来陪我爸吃饭，其实他也帮我了。真没想到，这孩子叛逆成这样。好了，咱们走吧。放心啦，自己家的孩子，要操一辈子心呢。不过你说的对，应该多给他一点空间。也许我们做父母的教育方式有问题啊。常叔，您还是个特别开明的家长。小慧，咱们达成个协议吧。不管你多忙，一定要抽出时间来好好管管他。小童是我亲妹妹嘛，这是应该的。那陈念真就拜托给您了。好啊，你负责小童，我负责你妈。得嘞。走。走。老板，再来1壶黄酒。哎，稍等啊。谢谢。啊？主动要酒喝啊？周一，人参东风 IC 结果就出来了。谢谢。哎，不谢。谢谢。有需要随时招呼啊。
我觉得我们肯定能拿到 B 轮的。你这是在提前给我庆祝？当然啦。不是，我在等你的祝酒词呢。你倒好，先干为敬啊。好喝吗？谢谢。你说你吧，大周末的啊，人家小姑娘呢，都谈恋爱约会，你呢约我这老头出来喝酒，你不觉得自己混得有点惨吗？我是觉得自己挺惨，于公于私都挺惨。怎么了？师傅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你说。就是我怎么能够确定我是不是喜欢上一个人？你别笑，我正经问你呢。你先告诉我啊，你有什么症状吗？症状就是我见他的时候吧，我这心就七上八下的，然后呢，有时候说话也说不利索。当我不见他的时候呢，我就会想，哎，他说的哪句话啦，或者，我们一起干过什么事儿啦，反正我，哎，烦死了，从来没有过这样的感觉。我坦白的跟你说吧，你恋爱了。我这症状，人家根本都不知道我跟谁谈恋爱。你为什么不告诉他呀？我有点害怕吧。怕什么？怕万一我跟人一说，人家根本就没什么感觉，或者怎么样的，或者多丢人啊，多傻呀！你别笑了，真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呢，确实有些失败。我也这么觉得。你呀，对自己的认识不足。我觉得我认识挺足的，我就是挺失败的，我就是运气好而已。你看我跟你分析啊，我就是运气好，我认识了你，对吧？进了华科远见，然后你推荐我去了玉象投资，然后华科远见成了行业里的黑马，我就跟着沾了光而已。那又不是我能力强，你说是不是？怎么了？你是觉得不够满意吗？不是不满意，我就是心里特虚得慌。真的。你说这么多年了，我也投了挺多项目的，但是能拿得出手的，能拿到台面上来看的，就华科远见一个。师傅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真的得是实话啊！如果当初我跟其他竞争者一起竞争，不是我们俩之间没有这个什么师徒情分的话，你一定会选择我吗？你觉得这个店怎么样？这个店还行吧？怎么了？我就在想哈，如果这个华科远见啊，我要是干不下去了，我就想和你师母投资一家这样的餐饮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不怎么样。你别开玩笑了，华科远见怎么可能干不下去啊？民以食为天，人总要吃饭吗？现在呢，日子过得也不错，下管的是进厂的事情。我觉得这样的投资啊，是一个好的方向。你是在正经的问我吗？啊？那我就要说一说，师傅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你知道1年内，这个店面换了几块招牌了吗？是吧？这梦想和梦想破碎之间的距离，也许只需要几个月的。你一拍脑袋说我要投资餐饮，那你看过他的商业计划书吗？
对吧？你看到它的核心竞争力是什么吗？它的客源从哪来？他们的消费能力什么样？还有货源从哪来？怎么保证质量？怎么定价？这些七七八八所有的东西一起算下来，好，我们1年到底需要投多少钱？你钱投进去了，你要想，你希望的盈利是多少呢？那万一亏了，你能承受的最高风险又是多少？这都是问题，你别这么快就否定了。我也不是否定吧，我就是觉得挣钱不容易，咱别瞎投。你吧，真是个大傻丫头。啊？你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实在。你不会因为讨好我，说那些漂亮的话。你要知道，生意场上啊，想要相信一个人是多么的不容易。但是我相信你。我现在回答你的问题：如果我们是初相识，你未必是我黄海远见的第一选择，因为你不会包装自己，你也不给我经营圆滑。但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会发现你是一个实实在在替对方考虑的人，和你气场相投的人，最终会选择你，比如我。怎么了？好了好了。好了嘛。谢谢师傅，敬你相同的气场。相同的气场。哇，说说吧，是哪个公司让你碰了一鼻子灰啊？维庆读书会。他们拒绝了你的投资。你拒绝了还好了，我连面都没见上。现在怎么着？想放弃啊？那不然呢？于总带着同事跟他去见面了，我总不能挖同事的墙角吧？太不仗义了。没错。那一迪，你告诉我，你是在乎没有谈下李维清，还是在乎一个这么卓越的公司，你没有机会让它发展得更好呢？这有什么区别？你想想有区别吗？喂，沈总。啊，林慧你好，这么晚了没有打扰到你吧？没有没有，您是？啊，今天白天遇到你啊，觉得聊得特别开心，就是时间太短了。对，我今天也觉得聊得特别好，但就是很遗憾，今天我走得太仓促了。有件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年的普航投资年会，我想邀请你来参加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时间？那您都开口了，我肯定有时间呐。其实你的先生也是我邀请的嘉宾之一，我跟他说让他携夫人一同参加，
但是我觉得还是应该单独向你发出邀请。沈总，谢谢。我考虑了一下，这次年会，我想邀请你跟我一起上台发言。我认为你是最合适的人选，不知道你意下如何呀？哎，沈总，这是我的荣幸啊。那就太好了。那我把邀请函给你寄到中商浪潮，是吧？我现在不在中商浪潮了。哦，是吗？哎呀，那对中商浪潮的读者来说，那可是一种遗憾呐。行吧，那我就把邀请函一并寄给你的先生。好，那就麻烦您了。那我就期待年会上见喽。到时见。再见。拥有国内领先核心技术实力、专业的临床经验与强落地能力，专注于研究和开发新型手术机器人，全球领先的力控平台与运动跟踪系统支持，可提供平滑的运动转向与动力平衡，有效防止运动偏差，是一家致力于开发国际尖端手术机器人的高新科技企业。目前，科罗曼公司正着力解决技术壁垒高、研发周期长、涉及学科广、投入资源大等 AI 医疗领域的难题。科罗曼医疗科技助力智慧医疗。说一下你了解的情况。好的，周总。这是科罗曼研发的手术机器人的最新发布影片。目前，关于实体机方面的消息还处在保密阶段，后续我会继续跟进的。大家都看到了吧？刚刚入局的科罗曼都能拍出这样的产品影片。我想知道的是，我们原神东方科技在智慧医疗领域，除了 PPT 还能做什么？未来的竞争力在哪里？你们都是服务原神东方科技2年以上的高管了。你们这些年都在忙什么？他那哪叫开会，就是训话。他对原神东方科技的业绩特别不满意，尤其是科罗曼在搅局，我看得出来，周航特别紧张。他想靠着原神东方科技这副牌面进董事会，估计难了。华科远见现在是什么进展 ？IC 已经过了。下个星期就可以走合同了。计划有变，我不希望华科远见通过。您是因为张宏达走私原件那件事啊？大哥，这件事可大可小，毕竟消息还没曝光，只要咱们的资金到位，什么事都可以解决。就按我说的做。还有。目前，我不希望华科远见使用走私元器件的消息走漏。可是华科这么好的项目，说不做就不做了，太可惜了。你不用管了，照做就是了。哎，甭说了，去吧。好。爸，好晚了，下班。你听说了吗？你沈阿姨提议周航进入董事会，代替老沙的位置。听说了。你是怎么想的？周叔很有能力啊，如果其他股东没有意见，我不觉得有什么问题啊。那将来。如果周航的业绩做得更好，在集团内声望更高，董事会提议让他坐我这个位置呢？这不可能吧？您是创始人，再说了，那周叔他也不会。你呀，性子还是太软。
好了，走吧。你怎么还没走？哎呀妈！老板，你大半夜的这样悄无声息的走进公司，真挺吓人的。你也吓了我一跳。不好意思。你怎么还没走啊？我工作认真啊。那是什么？李维清的书吗？嗯。我正好今天经过他们的书店，我就买了几本回来研究研究。你为什么还在看他的书？哎，你们今天不是跟他吃晚饭吗？怎么样啊？不怎么样。不怎么样是怎么样啊？他说他不需要融资，但是我觉得很扯淡。他一年的流水就那么点儿，然后要开旗舰店，要推广，要宣传。这些营销难道不需要钱吗？融资是他唯一的选择呀，所以怎么可能不需要呢？有没有可能别的公司也在跟他谈啊？有可能，所以我让唐柔再去做一个方案，试试吧。哦，老板，我能毛遂自荐一下吗？给我个理由。我先说说我的发现啊。我觉得这个网站上的这个评论说的就挺有代表性的。他说现在好书太难找了，尤其是社科类的，很多书都写的不深，而且少数写的深的书是因为翻译类的著作，所以没有一定的专业积累，根本找不着。同时从专业角度看，现在出版社要赚钱，肯定也要以畅销书为主。那么一些真正的好书，真正有学识的作者，很有可能被埋没，是需要有人去挖掘培养的。而做这件事情的，目前只有维清读书会。所以你的结论是什么呢？我的结论就是，我觉得李维清他不是个商人。当然了啊，维清读书会是门生意，但是对于李维清而言，可能是情怀多一点。他肯定是需要融资的，但他在等一个跟他志同道合的投资人。相比于钱，他更在乎初心。那你觉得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觉得，我说一下浅薄的认识。说。我觉得他应该是一个清高且有点刻薄。当然了，他肯定有文人的风骨，也是个理想主义者。但我觉得，在他身上最闪光的一点就是，他对人、对社会有悲悯之心。说对了。说完了。恭喜你，你的机会又回来了。机会是？这个项目，你不是要做这个项目吗？去用你的方式感动他们。好。然后做一个方案给我。正在做。正在做。也就是说，你一早就会知道我们今天会碰壁。哦，没有，那怎么可能，老板？但是我就是想，万一呢？对不对？很多机会都是在万一中出来的，所以我就有备无患嘛。不，你可以预判，这是对的，你可以预判，我没有怪你。我一早就觉得你们会失败。喝点什么吗？咖啡。可以，谢谢老板。不加糖，不加奶，要热的。谢谢老板。不客气。
喂，师傅。姨爹，我跟李卫清说好了，他可以见你一面。什么？我说李卫清可以见你一面。具体的时间和地点，我随后发给你。真的？能不能搞定他，那就是看你的本事了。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，爱死你了！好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呀。嘿，彭总，我正在等您的消息呢。IC 结果出来了吗？华科远见没通过 IC。啊，我知道了。您好，请问是尾号7890的江小姐吗？我是来接您的专车司机。谢谢肖总。妈呀，今天打扮的人五人六的啊！那必须认真对待啊！你看高跟鞋我都穿上了。至于吗？不就是见个李维清吗？那可不是，这是我们行业的一个盛会，很多人挤破头都没这个机会的。哎，说到这个，我真怕我社恐办了。哎呀，这有什么呀？你现在在行大运，知道吗？李维清不但愿意见你，还邀请你参加这么大的盛会，哎，何其荣幸！所以我一定不能放过这样的好机会。放轻松，宝贝，就是个工作。此言差矣，这是我实现梦想很重要的一步。字母集团和刘腾公司的官司已经开庭了，两家公司彻底闹僵了。那今天那个张帆、刘腾都去吗？他们俩肯定会去的，所以说话一定要谨慎，保持中立。放心，我今天就做好周太太。好家伙，这以往你还不得挖一个大新闻出来？我就知道你担心的是这个。现在不用担心了，今天你就做好你的周太太，好好享受吧。那你说这主办方怎么想的？怎么就把俩人都请来了？但我还挺好奇的，想看看他们俩在同一场合什么样。职业病又犯了是吧？啊，你可得忍住啊！来人不少啊。该来的应该都来了。林慧，林慧，苗总，哎，苗总，
哎，妈妈也是。谢主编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正好，好久不见。你好，哎，好久不见。多少人呢？今天？最近做的怎么？你没说要来呀？哎呀，有几个项目正在谈嘛。我们也是差不多，可能有几个项目在七七八八。哎，你上次跟我说的那个光伏的那个，好多朋友在这儿今天啊。是啊。哎，你今天先来了，今年的话的老接电话。哎呀，知道了，你这天天弄这么美干嘛呀？下次我介绍这今年的整体形势应该是真的很漂亮。王总您好，可以采访一下你吗？请问这次您有什么新的计划呢？我们这次针对这个环境保护做一些工作。听说我们公司最新的项目是跟您合作。对。那之后的合作当中，请您多多关照了。伊迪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为什么装看不见我？要不怕打扰你说话，老板。